下雨天都不用打伞，吸引众多游客前往。大家都知道啊，我们所生活的地球充斥着各式各样的地理环境，在不同的环境中生活，都有着一些注意事项。就比如说依山建造的村庄，要时刻小心山上落石等。然而大家知道吗？在国外就有这么一个小镇，却是偏偏钻到了巨石之下。这个小镇名叫塞特利尔，位于西班牙，景色非常优美。不过因为地理环境限制，在早先建造房屋时，只能选择贴着石壁搭建。上方巨大的岩石不但节省了修建房屋的开支，而且因为靠近岩壁，产生了冬暖夏凉的神奇效果。据悉，这个村庄建造至今已经有着600多年了。起初人们也是担心岩石坠落的问题，但经过了时间的校验，人们也是逐渐放下心来了。在雨天，这岩石如同一把巨大的雨伞，居民出门行动完全不需要穿戴雨具，唯一的缺点就是挡住了阳光，一些区域大白天也要电力照明才看得清。不知道大家对此怎么看呢？